好，今天为你解读的书是《宇宙的琴弦》。不知道你还记不记得2014年上映的一部科幻大片《星际穿越》啊？影片当中呢，讲述了男主人公库珀为了拯救人类而进行太空历险的故事。库珀冒着生命危险，忍着与亲人诀别的痛苦，乘坐宇宙飞船去寻找适合人类生存的星球。这部影片呢，不仅是得到了观众的认可，也是得到了物理学家霍金的称赞。霍金说，影片嵌入了许多现代物理学的理论，比如相对论、黑洞、起点、虫洞、高维空间等等。这些理论呢，和故事情节完美的融合为一体，让我们觉得既精彩又有几分可信。但是许多人看一遍呢，未必能够看明白，因为黑洞、起点、高维空间这些概念对于普通观众来说呀，都很深奥。不仅如此，这些概念都与一个玄妙的理论联系着，那就是现代物理学的前沿——弦理论。弦理论的出现使得现代物理学取得了巨大的进展。弦理论为什么会如此神奇呢？听一听《宇宙的琴弦》这本书，你或许能够找到答案。这本书的英文原版出版于1999年，在当年的《纽约时报》畅销榜上排名第四，曾经获得过2000年安万特科学图书奖。这本书呢，是被《纽约时报》、《科学》、《美国人》等多家媒体称为介绍弦理论的最好的科普书之一。根据此书改编的纪录片《优雅的宇宙》获得美国广播电视文化成就奖皮伯迪奖。作者布莱恩·格林是世界顶尖的物理学家，牛津大学物理学博士，哥伦比亚大学数学和物理学教授。他始终工作在弦理论研究的第一线，对弦理论中空间形态的研究做出过重要贡献。格林说，他写《宇宙的琴弦》这本书，就是想把物理学前沿的惊人发现告诉读者。这本书大约36万字，我们将分成三个部分为你解读。第一部分，为什么需要弦理论？第二部分，弦理论到底说了些什么？第三部分，弦理论有什么用呢？下面为你讲述第一部分，为什么需要弦理论。说起弦理论，你先得理解两个东西，一个是广义相对论，另一个呢是量子力学啊。先说广义相对论，广义相对论认为大质量物体会造成空间弯曲，弯曲的空间会改变物体运动的方式，像太阳这样的大质量物体会使得宇宙空间产生弯曲，因此改变地球的运动方式。为了帮助你理解，我们来做一个思想实验啊。假如在一个平坦的橡皮膜上放一只保龄球，橡皮膜呢将会发生变形。这个时候呢，我们稍稍用力向膜上扔出一粒小滚珠，小滚珠呢将沿着曲线滚动。这个小滚珠沿着凹陷的橡皮膜滚下去的场景，像不像是小滚珠受到了保龄球的吸引力呢？好，现在把橡皮膜当成是空间本身，把小滚珠当作是地球，把保龄球当作是太阳。爱因斯坦证明，太阳的存在会造成空间本身的弯曲，空间弯曲对周围物体的影响就等价于把这些物体拉向太阳的引力。换句话说，引力怎么来的？其实就是有质量的物体把周围的空间给压弯了，弯曲的空间又对物体产生了引力的效果。空间弯曲就是引力之源，这就是爱因斯坦引力，或者说广义相对论最核心的思想。那么，什么是量子力学呢？量子力学的研究对象是微观粒子，它比相对论更加令人难以琢磨。量子力学的不确定性原理认为，粒子的位置和速度、能量和时间不可能同时被确定，或者说我们考察的距离越小，时间越短，粒子就会变得越疯狂。设想在一个大小可变的盒子里边装着一个电子，你慢慢挤压这个盒子让它变小，这个时候你会发现电子就像是患了幽闭恐惧症，在盒子里是撞来撞去，速度越来越大，越来越难以预料。其实所有粒子如果将它们限制在极小的空间，它们就会变得越来越疯狂，就像不断涨落变幻莫测的泡沫啊。也就是说，宇宙在微观尺度上是一个混沌的疯狂的世界。物理学家把这个现象形象地称为量子泡沫或量子涨落。
到这里呢，我们讲解了现代物理学当中的两大支柱，广义相对论和量子力学。那么它们跟这本书的主题弦理论有什么关系呢？广义相对论和量子力学已经被无数的实验和事实所验证，它们都是正确的。一个负责宏观世界，一个解释微观粒子。但是呢，在某些特殊场景当中，比如在黑洞的中心、大爆炸时刻的宇宙，物质质量大而尺度小，这个时候我们既需要广义相对论，也需要量子力学。然而此时却产生了矛盾，当两个理论的方程结合起来的时候，好好的物理问题却得不出有意义的答案。在宏观世界当中，时空如同那张橡皮膜一样光滑、连续、稳定，只有这样才能够有效地运用广义相对论。但是在微观的量子世界，一切都是离散的、不连续的、不固定的。为了消除矛盾，让广义相对论和量子力学两个理论协调起来，物理学家绞尽脑汁做了无数的努力。他们使用了这样那样的方法，要么修正广义相对论，要么修正量子力学。虽然每次努力都很大胆，都有创新，但是呢，仍然是一个失败接着一个失败。终于，弦理论登场了。下面就为你讲述第二部分，弦理论到底说了些什么。经典物理学认为，物质是由各种点一样的粒子构成的。一层一层来看的话，物质由原子组成，而原子由原子核和电子组成，原子核又由质子和中子组成，质子和中子又由夸克组成。夸克和电子似乎是没有内部结构的点粒子，因此呢，把它们称为基本粒子。物理学家建立了一系列的理论，基本解释了为什么有这么多的基本粒子，以及粒子之间的作用力。弦理论认为，如果把基本粒子放大，会发现它们是由一个个小环构成的，每个小环都像是无限细的一堆橡皮筋啊，在不停地震动。物理学家给这些震动的橡皮筋起了一个形象的名字，叫做弦。弦的不同振动模式形成了不同的基本粒子。我们可以把弦理论当中的弦想象成小提琴、吉他等乐器的弦，通过不同的指法以及弹奏力度，可以让同样的弦产生不同的振动，发出不同的声音。弦理论的弦也是这样的。虽然所有的弦都是一样的，但是呢，这些弦有着不同的振动模式，因此可以产生不同的基本粒子。电子是以一种模式振动的弦，夸克又是以另一种模式振动的弦。如果弦的振幅大，那么产生的粒子携带的能量就高。也就是说，宇宙中的一切物质实际上都是由弦构成的。我们看到的多姿多彩的世界，其实都是不停振动的弦。弦理论是一个发展着的理论啊，它不断的完善，也在不断的创新，新观点层出不穷，而且呢，有些观点很是惊世骇俗。下面我们来举两个弦理论的新观点，你就会有所体会。第一个观点是，弦理论认为宇宙的空间结构是十一维的。物理学家通过数学推导发现，弦理论当中的宇宙应该有十个空间维度，还有一个时间维度啊，一共十一维。为什么是十一维呢？它是物理学家从弦理论的基本构想出发，经过科学计算得出来的。只有十一维的空间才能够容纳所有物理学定律，才能够使它们不产生矛盾。在十个空间维当中，有三个维度是展开的啊，也就是我们所感受到的三维世界，而其余的七个维度是蜷缩起来的。由于这些蜷缩的维度尺度太小，目前用最精密的仪器也无法观测到，所以我们感觉不到它们的存在。为了帮助理解蜷缩的维啊，我们来打一个比方。假如说观察花园当中有一根悬空的长长的水管啊，我们凑近了看，水管是有粗细的。如果说一只蚂蚁趴在水管上，蚂蚁不光可以顺着水管的方向爬，它也可以在水管上转圈的爬。那么转圈的那个方向呢，也是一个维度。如果说蚂蚁活动的空间是二维的，但是如果我们离得远一点观察，水管看起来就像是一条线，没有了粗细，可以认为这根水管是一维的。宇宙呢，就像是这根水管，有些维度是展开的，有些维度是蜷缩的。第二个观点是，弦理论认为黑洞和基本粒子本质上是一样的。黑洞是什么？
黑洞一般是由质量比太阳大几十倍或者几百倍甚至更大的恒星演化形成的。当恒星演化到了末期，成为了中子星后，引力继续压缩它，就会使它坍缩。根据德国天文学家史瓦西的研究，当中子星坍缩到某一状态，质量聚集在一个足够小的球状区域，质量除以半径超过某个临界值，时空将产生剧烈卷曲，从而形成黑洞。黑洞周围是一个巨大的引力场，靠近它的任何东西都会被吸到黑洞当中，连光都不能够逃脱。如果相当于太阳质量的恒星要形成黑洞，它的临界半径大约是3000米。听到这里你可能疑惑了，黑洞是如此巨大的天体，而基本粒子比尘埃还不知道小多少倍呢，说它们是一样的怎么可能呢？别着急，听我慢慢给你说。此前物理学家发现，任何两个黑洞如果有相同的质量、力荷和自转，那么它们就是完全相同的，这跟基本粒子的性质是一样的。质量、力荷和自转都是粒子的属性。这里呢，我们解释一下力荷，力量的力，电荷的荷。力荷是粒子对力的作用所产生的反应。其实我们平常所说的电荷就是一种力荷，它是一个粒子对电磁力的反应。由于黑洞和基本粒子的这种相似性，一些物理学家提出了大胆的猜想，黑洞可能本来就是巨大的基本粒子。但是他们俩的差异，实在是太大了，仿佛水火不容，直到弦理论的出现才证明了这一构想。物理学家从弦理论出发，经过极其复杂的计算，发现在某种情况下，大质量的黑洞能够转化为一个没有质量的粒子。在弦理论当中，那就是一根以某种特殊方式振动的弦，这样呢，弦理论在黑洞和基本粒子之间建立了直接的联系。黑洞和基本粒子就像是水和冰一样，是同一种东西，只不过两种不同的表现形式。怎么样，听了这两个观点和解释，你可能还是觉得有点太魔幻的味道啊。这些观点虽然说有些奇特和难以理解，但是呢，他们不是物理学家凭空杜撰出来的，都是经过严格计算以及理论推导所得出的。你可能还会问，弦理论有什么用呢？好，这就是咱们要讲的第三部分内容。弦理论有什么用呢？我们从三个方面来谈。第一方面，弦理论解决了量子力学和广义相对论的冲突，让我们离物理学的终极理论更近了一步。前面我们提到，在广义相对论看来呢，宇宙就像是一张巨大的膜，物体能够使它弯曲，空间看起来是平滑的。而在量子力学看来呢，宇宙空间在微观尺度下是不连续的，这样它俩在微观尺度下就发生了冲突了。弦理论认为，只有在观测尺度小于普朗克长度的时候，量子力学和广义相对论的冲突才会显现出来。普朗克长度，是10^-33次方厘米，这是一个非常小的尺度，小到什么样的程度呢？假如，将一个原子放大到地球到太阳距离的10000倍，然后按照同样的比例放大普朗克长度，它会变成多大呢？还没有一粒尘埃大。在弦理论当中，空间并不是可以无限分割的，基本粒子是有空间大小限制的，能够小到什么程度呢？小到弦的平均长度就不能够再小了，而弦的平均长度就是普朗克长度，因此在普朗克长度以下的空间涨落都是我们想象出来的，并不是客观存在的，所谓量子力学和广义相对论的矛盾也就不存在了。打一个比方，如果你用手去摸一块精心加工过的大理石，你感觉它是完全光滑的，但是呢，你用放大镜或者是显微镜去观察它的表面，就会发现，大理石的表面是凹凸不平的，有许多细小的颗粒和凹坑，只是这些颗粒和凹坑太小，我们的手根本感觉不到。同样，因为弦是有空间大小的，它对小尺度的灵敏度也是有着一定的极限，就像我们的手指一样，弦感觉不出普朗克尺度以下的变化。在这个例子当中，大理石表面的小颗粒和凹坑已经超出了手的感知范围，对于手来说呢，它是没有意义的。
全世界的物理学家一直都梦想建立一个理论，能够解释一切自然现象。他的一个基本要求就是能够统一宇宙当中的四种自然力，即引力、电磁力、强力和弱力。这个理论呢，就是统一场理论啊，也叫做物理学的终极理论。量子力学统一了引力之外的其他三种力，但是无法将引力纳入其中。弦理论在解决了广义相对论和量子力学矛盾的同时，实际上将引力纳入了弦理论的框架，因此在建立统一场理论的道路上迈出了重要的一步。虽然弦理论还有不完美的地方，但是呢，物理学家越来越相信弦理论走在了正确的道路上。第二方面，弦理论呢，让我们找到了宇宙大爆炸的起点。现如今，宇宙大爆炸的理论呢，得到了大多数物理学家的认同，但是物理学家们却无法描述大爆炸起点是怎么样一个图景。根据广义相对论，如果说让时间倒流，时间越接近大爆炸的起点，宇宙的密度越大，温度越高。在零时刻那一点啊，密度和温度都达到无穷大，这个结果是不能接受的，或者说这个时候推导出这个结果的理论模型是失败的。而弦理论认为呢，在大爆炸的起点，宇宙不是无限小，而是在各个维度都有普朗克尺度。你可以把它想象成为一个非常小的火球，火球的直径只有普朗克尺度，这时宇宙的各个维度都蜷缩着。随着大爆炸的开始，三个空间维度生长出来，其余的维度呢，还是保持普朗克尺度，三个展开的维度不断演化膨胀，形成了我们现在看到的宇宙。第三个方面，弦理论让穿越时空成为可能。霍金曾提出存在平行宇宙，也有物理学家认为黑洞是新宇宙的种子，新宇宙可以从黑洞当中喷发出来。平行宇宙呢，就像是漂浮在空气当中的一群肥皂泡啊，我们的宇宙呢，只是无数肥皂泡当中的普普通通的一个。通常这些肥皂泡是分离的，但是连接这些平行宇宙的虫洞可能是存在的。通过虫洞，人类就可能在不同的肥皂泡间穿行。这不是科幻小说啊，这些问题已经实实在在成为物理学家研究的严肃课题了。那么虫洞又是什么呢？前面我们说到，黑洞中引力场是无穷大的，任何靠近它的物体都会被吸收摧毁。但是有科学家提出，黑洞不会坍缩成一个点，而是被压缩成一个环。当物体从侧面落到这个环上，就会被强大的引力所吸收。但是在环的中心，引力并不是无穷大的，物体从环的中心穿过，它就有可能存活下来。这个黑洞就成为了通往另一个宇宙的通道，也就是虫洞。而且啊，时间在虫洞的两端以不同的速率流逝，于是虫洞可以带我们回到过去或者去往未来。科幻小说当中描述的太空旅行和穿越时空可能变为现实，人类在宇宙中的生存将获得更大的自由。弦理论的确太神奇了，但是呢，它还是一个发展着的理论，还有不完美的地方，物理学家还在不断地完善它。为什么这么说呢？一方面，弦的尺度实在是太小了，平均大约是普朗克长度，我们还没有任何的实验办法能够清楚地观察到弦。即使我们使用最精密的仪器来观察，它们看起来呢，仍然是像点一样。另一方面呢，研究弦理论的数学工具也还没有建立起来。爱因斯坦建立广义相对论时，黎曼几何这个有力的数学工具早在60年前就给他准备好了，但是弦理论家们却是没有这样的好运气啊。弦理论太深奥了，要建成一个完美的包罗万象的物理学终极理论，人类还需要付出艰巨的努力。好，说完了《宇宙的琴弦》这本书的主要内容，现在呢，我们一起来简单回顾一下今天讲到的三个部分。首先，我们讲述了弦理论产生的背景。物理学的两大支柱理论，广义相对论和量子力学，已经被无数的实验和观测证明是正确的。但是在极端的情况，比如说在黑洞的中心，大爆炸时刻的宇宙，二者产生了矛盾，这时就需要一个新的理论来解决这个矛盾。这个新的理论就是弦理论。其次，我们讲述了弦理论的基本思想和新的观点。
弦理论认为，所谓的基本粒子其实都是由一个个微小的振动的弦组成的，弦的尺度非常小，一般呢是普朗克尺度。弦理论的研究得出了许多颠覆认知的新观点，如宇宙空间结构是11维的，黑洞和基本粒子本质上是相同的等等。最后呢，我们讲述了弦理论对物理学的影响。弦理论解决了广义相对论和量子力学的矛盾，建立了统一场理论的基本框架，修正了宇宙大爆炸理论，让穿越时空成为了可能。总之，弦理论给我们描绘了一幅新的宇宙图景，从地球上的高山河流、森林海洋，到浩瀚太空中的日月星辰，从微小的尘埃到巨大的黑洞，万事万物都是奇妙的弦奏出的旋律。弦理论虽然还不完美，但它取得的成果足以让我们感到惊喜，给人类探索宇宙终极奥秘带来信心和希望。好，《宇宙的琴弦》这本书就为你解读到这儿，我们明天见。